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TJ 国营电学教室。今天上的是台铁115年第9阶电机机械概要选择题41题到45题。41题，一个60赫兹感应电动机转差率为5%，问转子频率为多少？转子频率呢，它会等于这个转差率，然后去乘以这个一般的频率。这边有公式，60去乘上0.05，我们得到3，答案选 C。42题，属龙式感应电动机直接启动时，启动电流约为额定电流的多少倍？那马达在启动的时候，通常启动电流都会非常大，那它的值大概是在5到7倍那边，这个要记起来。答案选 C。43题，某感应电动机转差损失为800，转子输入功率为8000，问转差率约为多少？输入跟转子同损，然后去比上输出会等于1比 S 比上1减 S， 所以说转差率 S 除以1会等于 PC2 去除以输入频率。那这个 PC2 就是这个转子的这个损失，然后去除以这个转子输入功率8000，得到 0.1， 就是 10%， 答案选猪。44题，三项感应电动机转子频率跟下列何者有关？刚刚有提到嘛，转子频率跟转差率还有频率有关，答案选 B。45题，同步发电机转速由何者决定？我们可以看公式，跟由这个磁通量跟转速决定哦，所以唯一里面有提到的就是选猪。